罗宾斯数控裁板锯的核心优势在于其高精度的切割能力。传统手工裁板容易出现尺寸偏差，而数控系统通过编程控制，能够实现毫米级精度的切割，确保每一块板材的尺寸完全一致。罗宾斯设备采用先进的4伏控制系统，配合高分辨率编码器，使得裁板过程既快速又精准。在实际生产中，这种精度意味着包装箱的各个部件能够严丝合缝的组装，大大提升了整体结构的稳固性。